黎明一连七场 Leon XU 演唱会今晚于红馆拉开序幕。一身黑西装的 Leon 演绎一连串经典慢歌，令全场气氛热烈。可以见到有大牌明星前来捧场，却不见传闻已有身孕的太太乐基尔踪影。黎明以黑皮衣有型打扮现身，陈小春担任嘉宾合唱《友情岁月》。李昂又公布两人合作的新片《鸿门宴》在内地票房达1亿，小春答谢老板李昂签他，李昂就说即使只有很少的支持者都会坚持做音乐。小春演绎一快一慢两首歌曲，展现不同天分。李昂唱出一连串快歌掀起高潮，但排舞师安排的挥旗舞似乎整蛊他，直至女舞蹈演员除去外衣露出三点式大跳热舞掀起高潮。而另一表演嘉宾 JW 大骚 S 身材首度以性感示人的他令人眼前一亮。